2025年1月20日 ，NBA 常规赛将迎来一场焦点之战，洛杉矶快船主场迎战洛杉矶湖人。这是两支球队本赛季的第3次交锋，此前2次对决中，双方各胜一场，比分分别为湖人116比112快船和快船127比116湖人。目前，快船以23胜17负的战绩排名西部第5，湖人则以22胜17负紧随其后，位列西部第6。两队明日对决将是怎样的走势？伸出您发财的双手，点个关注和红心，我们一一分析。球队数据对比：湖人场均得分111.5分，得分效率相对上赛季有所下降，同时篮板和防守也处于中游的水平。核心球员数据：安东尼·戴维斯场均25.8分，11.9篮板；勒布朗·詹姆斯场均23.8分，7.5篮板，8.8助攻。近5场比赛2胜3负，最近一场以102比101险胜篮网。快船本赛季的快船由于乔治的出走和莱昂纳德的长时间伤停，又因为本赛季防守大师范甘迪的加盟，本赛季的快船改变了打法，他们主要从防守做起，因此他们的得分助攻都排联盟倒数，但是场均丢分最少，抢断都排联盟前10，防守效率联盟第5。核心球员数据：鲍威尔场均23.7分，詹姆斯、哈登场均21.4分8助攻。近3场比赛均大胜对手，3场比赛合计赢对手99分，堪称恐怖。伤病情况：湖人安东尼·戴维斯和勒布朗·詹姆斯出战成疑，克里斯蒂安·伍德无法出场。快船詹姆斯、哈登、祖巴茨和鲍威尔出战成疑。历史交锋与近期状态：近10次交锋中，快船6胜4负略占优势，最近一场交锋中，湖人以116比112险胜快船。湖人近期状态有所回升，取得2连胜，但球队篮板和3分命中率偏低。快船近期状态火热，取得3连胜，防守端表现尤为出色，并且过去2场狂胜对手88分。比赛看点与预测：比赛看点，戴维斯和詹姆斯的健康状况将直接影响湖人的攻防表现。快船的防守强度能否限制湖人的内线优势？鲍威尔和哈登的外线火力能否帮助快船拉开比分？胜负预测：快船主场作战且状态更佳，但湖人拥有更强的内线实力和关键球能力。从当前的数据和走势来看，湖人不会输超过5分，还有机会能赢。全网关注 AAI 量子体育，更多前瞻不错过。